开始窥探着你，在我身边平凡的意义就是每天照常醒来，疲乏不已穿过人群和转眼的车，今天的晚餐已在我脑中叮咛着我心爱的一个我，只是刚刚从来不思考到底什么，是休息的意义就是二十年的路啊，是你和我的路啊，信仰想要拿起武器造反这该死的虚构世界，却发现无非是累了今天的辛劳，前进了心满意足的